邓医生，孕妇咳嗽怎么办呢？能用药吗？应该如何缓解呢？怀孕的妇女呢，她如果是出现了咳嗽，最常见的原因还是感冒我们就叫它做上呼吸道感染。那么这种上呼吸道感染呢，其实很多呢是一些病毒的原因感染引起的。其次呢，有一些妇女呢，这种咳嗽呢，它未必是感冒未必是感冒，未必是一些病毒的感染，它可能是一些长期的一些慢性的咳嗽。那么这个时候我们还要找一些原因，会不会是一些物理的刺激因素所引起的？最常见的就是一些像过敏源的刺激引起的，还有一些比较寒冷的空气引起的，比较干燥的空气的刺激引起的等等。所以呢，我们要去找原因，找到了原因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相应的去进行干预。比如说，如果是空气太干燥，通常像我们到夏天，那我们都会待在空调房里面一整天不出去，那么空调房呢，它很可能就会比较干燥。这个时候我们可以使用一些加湿器等等吧，使到这个空气的湿度增加一些。那么如果是由于寒冷的空气刺激比如说是到冬天的时候到了户外，那么这个原因引起的话呢，那么我们必要时可以戴上口罩，使到我们的口鼻跟寒冷的空气有一个间断，有一个隔绝，使到一定的一个保护的作用。另外呢，还要注意的就是要使到我们所居住的工作的环境，使到空气呢有一定的流通，使到这个空气呢是保持有一定的新鲜空气不断的有进入，那么这样的话呢，也对于我们避免咳嗽也有帮助。再有呢，就是要避免一些过敏源，那么有一些房间比较凌乱，尘土比较多，那么这些都要定期的收拾。还有一些孕妇呢，可能会养了一些宠物，那么宠物上的皮毛等等，这些都会有可能会产生一些过敏。那么总之一点，就是在出现一些反复的慢性的咳嗽的时候，我们首先去找原因，找到了原因呢，我们是相应的去干预。但是呢，尽可能不要在孕期使用各种各样的一些药物，确实必须使用的时候，也应该要由医生来权衡利弊，做出选择，不要私自的去选用这些药物。